我现在把咳嗽整个给你分析完了，每一个情况该怎么用。咳嗽啊，首先一般性的咳嗽，水津透水通配涂水中，啊，一般的咳嗽就扎这2针就行了。什么感冒咳嗽啊、呛咳，你就扎这2针。还有，如果是久咳不愈，然后一般的久咳不愈是不是都是虚症，然后干咳无痰的那种，对吧？扎针的时候先扎鱼际、照海、太溪，人家这个叫养阴润肺方，啊，这个方子鱼际、照海、太溪养阴润肺方，这个方子来，你听我给你讲，不要着急，先听我讲，听明白。你看啊，鱼际哪条经络上的？肺经上的，它是不是先清肺热？清完肺热之后。首先，鱼际负责直接清肺热，太溪肾经上的，对不对？它再让肾水下行上行，是不是让肾气鼓动肾水上行？第一个本身人家肺经自己鱼际降完火，肾水再上来一趟，再把火灭一遍。但是火像这个，你看啊，一般发生火灾的时候，火灭了之后，那个火场能不能进？是不是还是不能进？因为那个蒸汽热气是不是很严重？所以它最后第3遍再来照海，照海是干啥的？照海，看太阳照在海面上，太阳温阳，哎，太阳照在海面上，海水蒸发，所以什么？它是干啥的？滋阴大穴，滋哪儿的？滋全身之阴。鱼际这个把火降下来，渗水上去，再把火再给你浇一遍，浇一遍，然后照海上去，再给你灭一遍，火是不是就彻底清了？哎，清完之后再加上水津透水通，这一组针啊，水津透水通是专门这个顺气的一组穴。咳嗽是不是气机上逆啊？有的咳嗽时间长了啊，有支气管炎呀、或者是这个一直受寒不愈啊，什么咳嗽时间特别长，有一部分人咳到最后就不能咳了，一咳哎呦感觉这个前胸后背都疼，有吗？啊，像这种的啊，一咳引得前胸后背都疼，扎足四马。那还有一种。就是不小心，假如说画一下啊，找什么杵东西杵了一下胸口，杵完胸口之后，然后胸口疼，一疼吧，就是慢慢的养成，他又不敢咳，然后还老是想咳，有吧？有啊，胸部受伤之后引发的慢性咳嗽，这种你就扎灵骨。然后还有一种咳嗽，就是咳的。咳得自己都倒不上来气儿了，感觉一口气要憋死在那儿似的，也有吧？有。就哎，像这种2组方子挑着扎。第一个足四马配太溪，啊，这是一组。然后第二个水津水通配下三黄，2选1啊，不是让你都扎上。然后再看，那咳嗽的时候，有些人一咳就是咳吐黄痰，对吧？加上小尖穴，一般的像这个是属于干咳无痰的，像这几个都容易引发，都容易有痰，对不对？有痰呢，如果是咳吐黄痰，你就配上小尖；如果咳吐那个清晰的那种白痰，那是不是有痰？你可以要么配丰隆，要么配灵骨。然后还有一种，有一句话叫“心肺有邪，其气流于两肘”，这个听过没？所以呢，如果是他那个咳嗽，尤其老年人老慢支啊，咳嗽时间特别长的那种，你最好是在什么肘窝给他刺血，肘窝刺血，找那个，你看你肘窝有青筋吗？有，是不是有青筋？一般啊，看啊，那个西医大夫用的这个扎胳膊那皮筋儿。然后拿皮筋把它扎上，这血管是不是鼓起来了？然后同样拿那个16号的，你12号也行。然后斜切面朝上，然后呢那个针头找着这个青筋之后，快速点刺一下，
然后把这个一松，然后顺着往下挤点血出来就 OK 了。心脏不好的，慢性支气管炎的、肺炎的、咳喘的，所有的这些啊，都可以在这儿刺血啊。